世子在王母明寿法会上丢尽颜面，老父亲对他大失所望，殊不知这一切都是曼陀的计谋。他先是借景阳哥哥之手陷害李成，又故意找人在李成王母忌日闹事，想要一石二鸟让李炳的两个儿子都失宠。而另一边，曼陀还不忘在李炳面前扮演贤妻，他表面为李成开脱，实则话里话外都在挑唆。果然李炳生气，当即决定再次将李成赶回侯方城。曼陀与丫鬟在后花园散步，正在为自己的计谋得逞暗自得意之时，突然腹痛不已，经大夫诊断曼陀即将早产。然而曼陀此时仍想着让孩子生在大年初一，大夫十分无语，毕竟生孩子讲的是瓜熟蒂落，哪管得了什么及时。于是让曼陀赶紧去找稳婆。眼看曼陀痛苦不堪，丫鬟当即差人叫来稳婆。曼陀痛苦挣扎了几个小时，转眼天色已晚，李炳一直守在房外，此刻也顿觉疲累不堪。护士见状便劝他回房休息，随后又支开了管家等人，自己孤身一人来到产房。曼陀拼尽全力终生下孩子，可惜却是个女孩。曼陀大失所望，自己一直心心念念的儿子就这样落空了。护士从稳婆手中接过了孩子，高高举起，竟将婴儿狠狠摔在了地上。等到丫鬟和曼陀反应过来，为时已晚。老弟第一次用我计法帮你转胎开始，我就打定主意了，我要为小爹报仇。小爹，没想到你命大，就算是早产，孩子和大人都没事，我也要你自己看见自己的孩子惨死在你面前，我看你还能高兴吗？还能得意吗？小爹是谁？就是之前偷亲死了的冯姨娘。丫鬟赶紧跑出去，可是此时屋外却空无一人，原来李炳和管家早就被故事打发走了。此时的曼陀又气又狠，是冯是什么人？小爹是我奶大的。此刻的曼陀再也坐不住，